好，介绍这一款 DIY 的拆装恐龙玩具哦。那它这个逻辑就是要需要训练小朋友分解、组合，然后推理的逻辑哈。那你可以做到细部的分解，可以做到简单的一些手脚的分解。那我现在是拆完的，我现在反装回去哈。那各位网友就知道说这款玩具是在玩什么意思哈。好，那我现在装它原件就是一个都是塑胶的恐龙玩具哈，然后有附一个塑胶的一个螺丝起子，好，这都安全的，都没有都是没有毛边的哈，所以不用担心。好，那我这个已经拆的比较细，我连那个轮子都拆下来哦。你也可以选择说让小朋友不用拆到那么细，好，先看小朋友的能力哈，慢慢的加强难度。好，那我现在拆只是拆一部分而已，你可以把整个恐龙分得很细。好，那这个难度就更困难，所以就训练小朋友开始去组装哈。那我现在倒回去，假设我已经拆了一只脚之后跟手，好，我现在装回去的时候，好，这个轮子的部分我就拆过去，好，然后好放回去。看一下哈，有点忘记。好，大腿，好。所以当你拆到很细的时候，就难度就增加了哦。所以一开始可以先从它的头脚拆就好了。好，把它装回去后，好，这样装好之后，好，我们上螺丝，好，上螺丝。这边好，然后用这个他附的工具让小朋友去转，然后训练他的那个手的力量哈，啊，可以转很紧。好，再来这部分哦，它这个脚这边哦有它的脚蹄哦，好，上螺丝。你看我现在这个拆很细的时候，我只是一只脚而已哦，就要花一点时间哦。我们现在大人比较简单，小朋友的话当然是能力就要增加，困难度要增加。好，哦，你看我只有拆这一只暴龙的左脚跟左手而已哈。那整个拆开，它的身体都可以拆更细哈，所以这一款蛮好玩的。好，我现在把脚装上去哈，装上去。好，我现在到了拆回去的时候，大家就知道说这组玩具是玩什么意思。好，装上去。好，再装他的手。好，那利用小朋友喜欢恐龙的恐龙这个物件哦，做出来的一些逻辑推理 DIY 组装的玩具哈。好，这样整个。这只暴龙就装好了哈，那这个有轮子可以动，好，那它有附线哦跟拉环，你可以小朋友也可以这边绑着哦，在地上拖行这样子哈，好，然后手是可以弯动的哈，手脚重点是手脚还可以动，好，是活的，哦，头可以简单动，好，所以现在反过来讲，我现在组完了哈，那我们怎么训练小朋友呢？你就可以训练先拆手脚四肢。就好了哈，或是把头拆掉，好，不要太难。然后看到小朋友，他有办法先简单的都组装完之后，我们再拆细部的哦，像他的脚可以整个再分解开来。好，那这是暴龙造型哦，另外一款是，另外这个翼龙哦，这种剑龙还是什么龙？好。好，这样装好之后，好，我们上螺丝，好，上螺丝，这边好，然后用这个他附的工具让小朋友去转，然后训练他的那个手的力量哈，啊，可以转很紧。好，再来这部分哦，它这个脚这边哦有它的脚蹄哦。
好，上螺丝。你看我现在这个拆很细的时候，我只是一直好放回去。看一下哈，有点忘记。好，大腿。好，所以当你拆到很细的时候，就难度就增加了哈。所以一开始可以先从它的头脚拆就好了。好，把它装回去后，是脚而已哦，就要花一点时间哦。我们现在大人比较简单，小朋友的话当然是能力就要增加，困难度要增加。好，你看我只有拆这一只暴龙的左脚跟左手而已哈。那整个拆开，它的身体都可以拆更细哈，所以这一款蛮好玩的。好，我现在把脚装上去哈，装上去。好，我现在到了拆回去的时候，大家就知道说这组玩具是玩什么意思。好，装上去。好，再装他的手，所以不用担心。好，那我这个已经拆的比较细，我连那个轮子都拆下来哦。你也可以选择说，让小朋友不用拆到那么细。好，先看小朋友的能力哈，慢慢的加强难度。好，那我现在拆只是拆一部分而已，你可以把整个恐龙分得很细。好，那个难度就更困难，所以就训练小朋友开始去组装哈。那我现在倒回去，假设我已经拆了一只脚之后跟手，好，我现在装回去的时候，好，这轮子的部分我就拆过去。好，然后好，介绍这一款 DIY 的拆装恐龙玩具哦。那它这个逻辑就是需要训练小朋友分解、组合，然后推理的逻辑哈。那你可以做到细部的分解，可以做到简单的一些手脚的分解。那我现在是拆完了，我现在反装回去哈。那各位网友就知道说这款玩具是在玩什么意思哈。好，那我现在装它原件就是都是塑胶的恐龙玩具哈，然后有附一个塑胶的一个螺丝起子，好，这个安全的都没有都是没有毛边的哈。